白大飞去啊！是白大还是正机？白大。哦，正机干。太正哦！你会干？哇！Hello， 我是怪兽山丘的小饼，今天来一个后所在，今天来台中北地。为什么今天会来台中北堤呢？原因是因为白带季已经开始了。因为台中港的白带季是从东北季风刚起的第一道，一直到2、3月这段时间，其实都是台中港的白带季的热门期。尤其是在10月之后这段时间，通常会是白带季大咬的状态。其实白带鱼是一种非常塞夹的鱼种，因为它从肉尾一直到甲饵，它通通都会吃。但是台中港的白带到底喜欢吃什么呢？其实台中港的白带每一年都在更动它喜欢吃的东西。早期的时候，台中港钓白带通常就是使用长标，然后白带钩直接钩上嘛，你就可以做钓了。但是不管是钓客自己的喜好，加上白带在索饵的状态，其实都在慢慢的更动。像刚刚讲的，早期用的生饵，一直到软虫、铁板、战友，甚至到这几年很流行的天亚，不管是生饵还是假饵，都是他喜欢吃的东西。那我们今天就来聊聊台中港暗抛白带，我们到底要准备什么样的饵？台中港的白带应该算是台湾所有钓白带比较特殊的地方，因为白天就可以钓。为什么它白天也钓得到的原因是因为台中港的水比较深，而且再加上我们的北堤非常的长，它长到甚至你有一点像是在船钓的感觉，就好像你在航空母舰上面钓白带鱼一样，长到可以在旺季的时候容纳到600-700人。这600-700人可能有2/3的人几乎都是来钓白带的。也因为它的港比较深，也因为它的堤比较长，所以我们在白天也就可以钓得到白带鱼。白带鱼的泳程到底在什么位置呢？其实白带鱼它算是全泳程的鱼种，可是它是夜行性。夜行性的鱼种，我们要怎么在白天钓呢？白天的时候，白带鱼通常会在比较底层的位置，甚至是躲在堤岸边有影子的地方，这些都是白带鱼比较容易躲藏的位置。如果你在台中北堤白天要钓白带鱼的时候，搜索的范围都是中上层，那你相对的就比较不容易钓到白带鱼。本片有怪兽山丘周边贴纸抽奖活动，分享、订阅、按赞、留言即可参加。那在台中港北堤，我们应该要用什么样的饵比较容易钓得到白带呢？有时候会因为天气的关系、流水的关系、活性的关系，都会影响它今天想要吃什么样的饵的喜好。但是有一个不变的原则，白带鱼喜欢在白天的时候躲在下层以及有阴影的位置，那你基本上就是选择这些饵是可以沉到中下层，不管是近岸的直上直下，或者是在远处然后去搜索底层，只要可以达到这些条件的饵，都可以让你好好享受钓白带乐趣。哦，不要烫啊！这几年最流行的应该就是天亚，它是钩上把，秋刀鱼片叠上天亚之后，然后再用钢丝把它捆上去。那白带为什么会吃这些天亚？一个是泳姿的关系，当天亚在抽动的时候，它的尾巴会摇动，这就是为什么天亚在后面的那个扇麻要留出一节，让它有一点飘动感。甚至有一些人会在尾钩的位置再增加一个须须，不管是小卷还是亮须，这个都是引诱白带就饵的一个小装置。天亚除了这些视觉上的诱惑之外，另外一个就是扇麻的味道，毕竟生饵的味道还是比较强，不管是动还是静，都包含了在这个天亚里面。这就是为什么这几年大家很喜欢用天亚的一个原因。等上，等上，加上，加上 ，Toki， Toki。哦，不错不错，嘎了。喂，啊对，还行，勉强。那个弹落。哦，爱开杠的对啊。小兰接着，差一点回到。但是钓白带只有这个选择吗？不是。钓白带其实还有很多选择，像导弹就是一个很棒的路亚。导弹其实算是早期跟天亚可以互相抗衡的一种路亚。但是导弹你不需要摸扇把，你不需要沾得满手都是饵料的味道。然后你在使用这些导弹的时候，它的泳姿跟天亚其实是有点像的。
但是导弹的尾巴不是用虚的方式，它是用亮片的方式。你的导弹的泳姿在浪的时候，它会有一点像是飘动的饵鱼，它是不会战动的哦。虽然它的造型很像战泳，很像 VIP。但是它其实设计的泳姿主要在于上下摇曳的尾巴带动了后面的这块亮片，摇曳的身姿再加上后面的这个亮片，才是导弹的重点。在前几年，甚至一直到现在，导弹其实都有不输于天涯的一个成绩。哦，奥雷，我觉得还不错啦，蛮漂亮的。这么远呢？哦。北单一只，摇一下，摇一下。喂，还是导弹适合的味道最好。这样哦，后面有时候啊，哎，不吃狼哎，吃平洲。咱们让他讲，咱们让他讲，而且你看它咬这么浅。导弹有迄种感觉都好耍的，咚，该开全落啊。对，平洲。哎呀，哎呀，拿大概棒鱼哦。然后再来是战泳，战泳其实跟导弹的外形有点接近，但是它的泳姿是完全不一样的。战泳在平拖的时候，它是会战动游动的，但是导弹在平拖的时候，它其实是不会游动。战泳的话，则是比较偏攻击性。因为它在战动游动的状态，相对的它的诱鱼性会提高很多，但是这个部分也要看白带会不会太胆小。战泳在使用的时候，你也是要看它的活性状况怎么样。如果活性状况比较不好的时候，战泳的表现应该会不错。那战泳到底要怎么超饵呢？可以推着底部跳动，或者是平拖，你其实都可以产生一个很棒的效果。战泳在平拖的时候是什么泳姿？它就是一个摇动摇摆的一个路亚。但是战泳其实还有另外一种钓法，它就是用敲底的方式来做平死鱼的效果。当你落到底之后，你再大抽起来的时候，它是会战动的跳起来，然后落下的时候又会像平死鱼这样晃下去。再跳起来的时候，它会战动，再落下去，战动落下去。战泳也是一个攻略白带鱼非常好用的路亚。吃的也太慢了吧！吃很慢，很慢，很慢，慢到我都觉得我没有在浪，是不是？就跳的啊，可是很慢啊，要很慢很慢啊。接住！除了战泳之外，我们还有什么选择？铁板，你可以试试看铁板。铁板也是一个很适合攻略底层、攻略直上直下的直落体，一个很棒的路亚。那铁板到底要怎么玩？其实铁板的玩法很多，不管是你要玩慢落的方式，或者是大抽快抽的方式，其实铁板都可以在台中北堤产生一些不错的效果。再来就是铁板的攻略对象又更广。铁板的攻略对象，除了说台中港的白带之外，你还有机会在这个季节钓得到马家，甚至是其他的鱼种。再来就是说，台中港的底部比较偏沙底，它只有近岸处是有一些肉粽的，所以你只要避开近岸处的这些肉粽，你在中远程的位置，其实都是可以利用铁板连续一直跳底的方式来搜寻这些白带。但是千万记得，铁板的浪法要小心白带去捡你的线。如果说铁板的上下动作太快的时候，有时候可能会让这些白带追不到你的饵，而反而去咬到你的线。可是它也可以让你达到一个不错的成绩。阿妹，阿妹，阿妹钓鱼，好哟，阿妹 ，lucky， 小朋友啦 lucky，啊，小朋友，你安尼可能会 lucky 哦 lucky，你要画白带加油 lucky， 白带姐，白带姐。在啊，沙袋半啊。哦啦，你正沙袋。然后后脚。飞起来了，良心。开始卷上来了。啊！大哥放鱼啊！再来是千头软虫，
千头卵虫算是一个钓白带很早期就开始用的一个假饵钓法，它就是一个铅头，后面有一只卵虫，而且是大只的卵虫，它的尺寸基本上大概就是10公分左右的大卵虫，然后配上一个铅头，克数要尽量重一点，大概在40克到60克的这个区间。当然你可以用更轻的啦，那就是要看你在台中港北堤到底是比较偏堤尾、流速比较强的位置，还是说比较接近1385的那一段，流速比较慢一点。借此来调整你要用的铅头，你要用的重量，这包含了前面的天雅导弹战友，其实都有一样的问题。当你在堤尾做钓的时候，千万记得你的流速来调整你的重量，不要想说我要在堤尾钓的比较飘，可是你在堤尾钓的比较飘的时候，在流速比较强的时候，你就很容易去影响到其他人。那你光缠线就饱了，这个是特别要注意的部分。只差在说铅头卵虫其实消耗量有点可怕。但因为说实在，铅头卵虫它有一点耐不起白带的一直撕咬，有可能你钓个几只白带，你的卵虫就已经被咬得七零八落了。像之前小品还没有拍频道的时候，那时候在钓白带的时候，我们几乎都是在用卵虫，一个早上可能就可以让你消耗掉2、3包的卵虫。可是很咬，你要不要用？用，对啊，但是痛不痛？痛。那么换你放弃。小下面呢？钩子可能太小，是不是钓超飘了？飘到爆标哎！哦，是正吃之后反转又勾到，哈哈哈！裂嘴，裂嘴，裂嘴！啊，靠背不怕的，够开杠。你看我较粗不？目前体型是比较粗。哎、这次被攻击过。就加个用它。买个瓜卵虫跟烂一样。所以真的不是说只有天雅可以在台中港钓，而是说天雅这几年比较流行，其实有很多的选择。你只要能搜索攻击这些底层的白带鱼，再加上堤岸边躲在阴影下的这些白带鱼，基本上你都可以在台中港钓得非常的开心。是不是一定要去摸山马？不一定。是不是就一定要用什么样的饵？不一定。但是还是有一个很大的重点，记得你的饵的重量多带一点不同的克数，不管是20克的一路到60克的，这些饵重都尽量备齐一点，以免说到时候你今天想要在堤尾钓，但是堤尾没有位置，你只能在堤的中段钓，但是在中段的时候，它的流速没有那么高的时候，你用60克的饵可能太快就沉下去了，它的沉速太快，它没有那么飘，白带的旧饵的状况可能就没有那么好。也许你今天都带轻的，但是只有朋友帮你抢到了一个堤尾的位置，结果你的饵太轻，你也不适合在堤尾做钓，因为你会到处乱飘，会跟其他人扒到，这都是一个比较没有那么舒服的做钓过程。所以可以的话，记得只要你觉得会咬的饵，尽量多准备几种不同的克数，来因应不同的钓场，来因应不同的泳程。在台中港北堤钓白带要用什么样的饵，要怎么样做钓，分享给大家，希望大家会喜欢。那如果你还喜欢这一集的话，欢迎帮我订阅、按赞、分享、留言，我们就下期再见喽，拜拜。干，你会干？我靠！那就睡觉。靠腰。